这个事情我们礼品业卫健局呢，接到这个视频的时候呢，我们是马上成立了一个工作组到现场去开展这个调查核实。经过调查，这个情况确实是属实的。这个人员呢是我们的一个 B 超市的临聘人员，已经是按照我们的工作纪律的相关的规定呢进行了这个处置、批评教育，然后呢对他们的这个医院的相关的人员进行了一个提醒谈话，要杜绝这个事情的发生，对权限呢也引以为戒。是什么书记？好像是黎平县卫生健康局党委党组书杨书记，连医生都可以这样临时工，这样好不好啊？这样啊，都用临时工来脱责，这个事儿合适不合适啊？那一出事儿都是临时工，那大家都没责任了，这样下去可以吗？这样。